Hello， 大家，今天我们来说一说跳电臀舞适合选什么样的内裤。第一种呢，就是全包臀的三角裤和各种平角裤，比如这种啊，比我头都要大。像我们的电臀短裤呢，大部分都是比较显臀型的，有些会露的比较多一些，有些会露那个屁屁下面的微笑线。那像这种内裤啊，它虽然比较可爱啊，但是穿在我们电臀短裤里呢，就比较像，你穿了成人纸尿裤一样。所以说这类型的内裤呢，我不太推荐你们在跳电臀舞的时候穿。第二种呢，它虽然也是三角内裤，但它的背面呢，大家可以看到是一个半挖臀的一个设计。这种内裤呢，它适用于大部分的电臀短裤，那也适合那些不太习惯于穿丁字裤的同学。我最推荐的呢，就是这种丁字裤了。这类型的内裤呢，不管你是日常穿比较紧身的裤子也好，还是说你去健身房穿紧身运动裤，或者说你是搭配电臀短裤穿，它都不太容易显现出你内裤的痕迹。我个人的话是最推荐大家使用丁字裤。下期视频呢，我们将具体介绍一下丁字裤的面料选择还有款式选择。那大家如果有什么推荐的内裤呢，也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留言推荐给大家哦。